诗篇118篇第1节、第2节、19节到29节。第1节，着感谢上主，因为伊至善，伊的慈爱续到永远。愿以色列讲，伊的慈爱续到永远。19节，伊甲我开公义的门，互我通入去感谢上主。这个门是上主的门，只有正直的人会当入去。上主啊，你有应答我，我要感谢你，因为你互我得到解救。起厝师傅去杀的石，已经成做上重要的奇迹。这是上主的作为，咱看起来感觉真奇妙。这是上主所定的日子，咱着欢喜，着庆祝。上主啊，阮求你，求你解救阮。上主啊，阮求你，求你互阮兴旺。奉上主的名来迄位应该受称赞。阮对上主的殿祝福你。上主是上帝，伊互咱光明，着举手机参加庆典，游行来到祭坛的四角头遐。你是我的上帝，我要感谢你。你是我的上帝，我要宣扬你的伟大。着感谢上主，因为伊至善，伊的慈爱续到永远。